小雷，你不是说有老外过来要培训吗？他说3月底。会不会说中文啊？不会。你要全程翻译啊？不用翻译，看就好了。不用，他要问话，我们也不懂啊。那可以吗？我们就跟他说阿里巴巴。他说他自己弄的那些客户都没有说什么，应该弄得还可以。下面找一个袋子还是什么垫一下。动作利索点啊！现在在给你拍视频。好，不用你们太急。没事的，到时候调一下速就好了。这个太小了吧，压不到铁圈了。这个是32的，已经够大了。还有更大的吗？拆不好拆，压不到那个铁圈，压不下去。试一下这个玩意儿，这个好压。太大了。不好跳啊。太大了，等一下那个。多垫个垫片。用这个首先得平，把这个螺栓可以往下扭到很多，扭到它扭动了，扭紧了，微紧。这个地方一定要紧。手拿开的。好，这个紧了没？不在那螺丝。是你自己拆，你问人家。他在帮我到底拆还是你拆呀？我操！不用帮他，他自己搞，让他自己搞。你就帮他扶一下，要出力的时候只下力。你看这边还这么紧，你敲这边，你敲到明天你也敲不出来。你要看一下，你要看一下哪边能敲啊。
冲不出来，充气，冲不出来，充不出来。皮烂掉了，冲个毛线。打螺丝刀给他，这。它不是应该有个缓冲垫吗？这款没有。没有吗？要不要把所有的零件摆在一起拍一个？不用不用是吧？嗯。那就可以了。是的。瞄准一点，狠一点。等一下碎了。拆这个就是为了擦一下吗？这个就是拆下来呀、这个有时候这个油封要换掉啊，像这种油封就是变形了，碰上了机油。它哪里变形了？扩大了嘛？哦。它以前根本没这么大的，以前小小的。那如果我不知道它以前这么大，去拿一个 G2的这个密封枪过来，那个新的。你怎么知道它以前没这么大？这个我肯定。你用过老板说的那个新的那个皮了吗？还没有哦。他的今天什么时候？他昨天到的。他装回去吧。等一下。所有的东西就是这些。按顺序来，这个，这个在这里这个位置，然后就这些 ，OK。嗯。这边还有一个防震套。你等一下就给它换个皮就好了，是吗？对。不，这个不碰上机油的，这个是没附机油的。哦。再换一个。对。好了吧。